你好，我想请个假，因为刚好爸爸要退休，妈妈想说买台车怎么样？这个我们已经试过了，不过现在是价格的部分。价格的部分，因为我现在有在看顶级款跟豪华款在选。那现在买它的优惠还是跟上个月是相同的？所以基本上排价就是售价了。有空间哦，还有空间，不用担心，还有空间。这些报价都是以现车为主。哦，对，那我们现在这个叫做正一八年，18年是18年一致。OK。这两个分别目前的折扣是，169是13万，这个是14万。所以这样折下来，其实我觉得蛮好赚的。因为主要就是看那个价差部分，看我妈觉得，因为今天还有事情了，帮我来先来看看。有个名片吗？不好意思，您今天是刚好休假吗？对，今天刚好休假。那好，谢谢。还是请教先生怎么称呼？我姓陈，儿童陈。对对对对。然后我们下个月会进来，就是19年。19年是的。那第一个就没有送那些东西了。因为就换一个年份。真的。车型是一模一样，没有变啊。在于年次的部分对你没有影响。对啊，因为想说一台车就是如果开这么久的话，所以要买要趁现在这个有剩余的，真的很推荐啊。OK。如果您是开2年车，那我可能就不建议买，因为我有差异。那你是5年以上就没有差。OK。你在卖中古车，要在说买卖的时候，他看你的新车年份啊。对，他不看你什么样子，那个没有关系。OK。现在就是想有比较大的折扣。好。哇，这没带一个夹子，打电话给我。OK， 我给你买一下，这个 OK 是啊。好，谢谢。好，谢谢。谢谢。有点让人讶异耶，一般进口车型在这个末代的时间里面来说呢，折价应该是要稍微多一点点啊，怎么才15万而已呢？其实以 Lexus 的 IS 车款来讲哦，它并不算真正的末代，其实它借龄它的这个改款期间呢，大概还有一年的一个这个生命周期啊。那为什么你说感觉好像其他的这个同级的竞争对手啊，包含了宾士的 C Class 啦，BMW 的三系列啦，或者是这个奥迪的这个 A4 啊，好像没有那么多的一个这个优惠哈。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宾士的 C 系列啊，这个你看它已经要小改款，马上车型要推出了，对，9月就要上了嘛。第一个它小改款车型要推出了，第二个呢，它的这个库存控管的很好，其实你想要买有大折扣的 C Class 也没有车可以买啦，对不对？那三系列呢，马上要面临大改款，所以它现在三系列的这个压力比较大一点，对，但是它库存也控管的不错，赶快把这样现在手上的车型销掉之后就没事了，所以等同于 IS 它并没有这么样大的一个这个压力，尤其它的车款还算新，不算太过于老旧。你看像现在新世代的这个 Lexus， 我们可以看到它在这个 IS 在小改款之后，这个车头的造型相当的年轻化，也很前卫，那也吸引了非常多的一个消费者。重点是它2018年的这个车型呢，其实多了这个 LSS Plus 这些主被动安全配备啊，所以在加值加量的状况之下，它并没有需要大幅降价优惠的一个这个压力啊。再加上 Lexus 的这个品质，我们大家都知道，很多我们身边很多朋友对买了 Lexus 之后，基本上大概都回不去了，因为这个它的品牌价值、品牌形象，再加上它的一个高度的一个这个妥善率啊，所以呢 ，Lexus 它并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压力，需要把这个车子调降到有大幅的这个促销的一个这个空间，并不需要。再加上你看，我们前一阵子不是看到这个这些 Lexus 在滨江街的那个在滨江街的一个新的这个展示中心暨维修保养厂，它的楼顶啊盖了一个非常豪华的一个这个客修室，对不对？那你知道滨江街可以说是各大车厂的一级战区啊。对啊。其实双 B 啊，宾士、BMW 啦，什么 Lexus 啦，各大品牌都在滨江街那一条街上拥有一个大型的这个保养厂，而且都是面机场跑到第一排。可是呢，这些车厂它选择在一楼作为展示中心或是接待中心，然后二楼、三楼、四楼选择车辆的库存啦，或者是维修的一个这个场所。Lexus 反其道而行，它把它的客修室挪到了这个楼上，让这个消费者在上面可以做用一个很好的环境，喝着他一个自己的一个这个很棒的咖啡，然后可以欣赏整个飞机起降的一个这个画面。所以对于 Lexus， 对于这台湾的消费者，对于他使用上的一个这个感受回馈啦，而且在消费者觉得受到被品牌尊重的一个这个价值来说，我相信这是
非常值钱的一个这个地方啊。那再者，再者，我们刚刚讲 Lexus 的车子品牌优势，然后呢，这个产品的一个高度妥善率，也让它的什么二手车其实是非常的保值，有非常多的人在等说，哎，这个 Lexus。你开 Lexus 哦，那你什么时候换车啊？你换车的时候可以通知我一下好吗？因为呢，非常多人想要，还是希望能够用二手车的价格来取得这样子的一个车辆，所以让它的车辆的保值度是相当的好。那在中古车价还在高点的时候呢，那新车更没有理由要去折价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去仿价 Lexus IS， 它的折让的空间会比双 B 其实还要少，那就是反映在二手车价上面。没错，而且大部分呢，我听到所有作为开 Lexus 的人啊，他们通常忠诚度很高，就开了十几年，他说我只要入主 Lexus 之后，我就再也出不去 Lexus 这个家门了。没错，其实像我现在就有一点想买 Lexus 的车子，因为我不要伤脑筋，它会坏掉，然后空间又很足够。那这样 Lexus 现在也导入了全方位的这个主被动安全的一个这个配备，尤其我最喜欢 Lexus 车子的一个这个特点，就是它的这个通风座椅啊，它是不需要加价选配，它很多车子标准配备就有这样子的一个通风座椅，我觉得这是非常在台湾潮湿闷热的一个这个天气之下，非常吸引我的一项高度这个舒适配备啊。对，而且其实日本人的造车工艺跟我们台湾来说会相对的来讲呢会比较接近一点点。